欢迎收看《地球黄金线》，我是莹婷。过年要开车出远门，赶快跟着黄金界来个爱车大体检，包括三脚架上面有合上头，后面有方向机，到底要确认哪些地方呢？还有很重要的就是刹车要刹得住，最基本的轮胎一定要检查。怎么检查呢？今天帮大家分析的同时呢，车子稍微发动一下，看看有没有一些奇怪的状况，比方出现奇怪的声音，这个声音来自何方？你要确定啊，到底是来底盘呢，还是这个引擎呢，还是方向盘呢？这个都要稍微确定一下，但可能出错状况不太一样。还有抖动的状况，有人说开车开一开，车子在抖，发生什么事情了嘞？加入讨论，大家熟悉的汽车达人庞德，莹婷好，大家好。还有汽车媒体总编辑叶明德，莹婷好，大家好。汽车维修业者老梅修文，大家好。汽车达人张乃婷，莹婷好，大家好。不要以为车子在抖，不要以为车子有点声音是小问题哦，有时候问题一大，你就掉掐。你现在看出远门呢，或者是回到中南部啊，要回老家，车子掉掐会很麻烦呢。第一个问题，我们先来看看这个画面，我在开车的，这个方向盘给我这样，你看。我手不扶，还在抖成这样方向盘抖动呢，第一个我们最基本的哦，第一个联想应该要想到轮胎要赶快检查，对不对，德哥？一般方向盘会抖动，不外乎是几种情况，一种就是轮胎磨损，一种就是那个胎圈的这个平衡跑掉。哦，对，那再来就是可能它的三角台啊。然后引擎角破损，其他部位对，然后踩刹车的时候会抖，那就是刹车系统有问题。那我讲一个比较不太像是抖动的就是说像这个三脚架的磨损，这个就是三脚架。是好，那它这个东西其实比较不太像磨损的样子，对，不太像磨损，对，不太像磨损的样子。你是说这个已经磨损了，对不对？对，可是不太像，这个是磨损的样子。我说它的这个症状，它不一定是方向盘抖动，因为通常啊，就是说你在转弯的时候，它会出现一种扣扣扣的声音，扣扣扣的声音，然后甚至你前进，然后倒车，它会出现扣，就是有一种异常像金属在撞击声。对，这跟方向盘纯粹抖动的感觉又不太一样，因为一般方向盘抖动通常啦，就是它的这个胎圈的平衡跑掉比较多。胎圈平衡跑掉，那我们要怎么检查我只得出门前我们要确认一下我们轮胎有没有平衡做好啊？对，就是你譬如说我们可能再开到譬如说90或甚至100它才抖，然后再开快一点它不会抖，然后开慢一点它也不会抖。那就很明显就是胎圈跑掉那是去修车厂稍微校正一下，对不对？对。所以出门前这件事是第一件事情要确认的是。那如果你车子真的有抖动的话，庞德哥，抖动原因真的很多不同的抖法。刚刚德哥一讲，我就觉得很难去判断的，不同的抖法，那个出问题的地方还真不一样呢。是，刚才德哥讲的那个是一个抖动的大宗来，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模型车，就在这好，一般。你说，开到90开始抖，方向盘，看到100又好了。那个不拖就是轮胎的平衡没有做好，没有错。这是小事。对，我们装轮胎都有印象嘛。在装上去之前呢，老板都会把那个轮胎扛到一个机器弄上去之后呢，转，然后跑这个树枝那边敲那个什么铅块，粘在某个位置，有没有？那个就是这个轮胎在转动的时候，它到一个时速的时候呢，它可能重量已经不平衡了，所以那个叫做动态平衡，好，去平衡这个轮胎是不是有在一个平衡的状态。但是呢，为什么跑了一个时速，又跑掉呢？因为最常来讲就是90到100的时候最容易抖动。但是呢，我必须说，一般人都有这个观念啊，大家都知道轮胎平衡啊，常听到抱怨。对，我找3家的都给我平衡，照抖不误。那老板都骗我说一下说我什么方向机有间隙，一下说我什么合上头，根本就是轮胎没有平衡好。这真的是大家也对那一些商家有点误解啦。是哦。因为刚才讲了轮胎的所谓的平衡，不管动态、静态等等都是指说你底盘在健全的情况之下，最后这个轮胎没有办法表现平衡嘛。但如果说我轮胎是 OK， 但是啊，我里面的三脚架啊、合上头。铁套啊，本来就有间隙嘛。是啊。对啊，那我们车子不知道做什么定位吗？对啊。定位指的是说，你上定位架，你这一些什么底盘件都是好的哦，对，然后它是准的哦。但是呢，车子一跑之后，如果说你这东西有间隙，我们想嘛，轮胎静态的时候就是反正平均施力嘛。那你要前轮传动，你要往前驱动的时候，轮胎是不是往前吃力气？对。如果说这个时候呢，你有间隙的话，就变成一吃力内八字。一刹车外八字，哎呦，那怎么可能不抖嘛？怎么跑也抖嘛？原来是这样哦。对，所以我必须说呢，轮胎是一个大家基本上 common sense， 但是在做轮胎平衡之前，一定要检查你车底的这一组件是否是完整的。那刚才提到说这个三脚架其实这个三脚架是要戴手套的。来，这个油漏洞来专业一下。最油的就在这个地方。对，我刚才讲说内八外八其他关键在于说你的方向机。
好，连接呢这个拉杆，好，拉杆之后呢，这地方还有一个合上头，是这地方就去决定你轮胎是否呢在一个正确的角度。对，那你看这个合上头如果松脱了，一定就出现我刚才讲的内八。外八，如果说你这个方向机本身里面也有间隙啊，也有间隙，也有间隙，来制造一个间隙给他。我这里没间隙，这里没间隙，但是你方向机有间隙，这里有间隙，那一样嘛，一样出现不准的问题嘛，就会抖动嘛，它就会偏掉了嘛。对，尤其是方向机，说实在的，台湾的这个耗损率哦，大概是欧美国家的5倍到8倍，这也太扯了吧？对对对，一方面是因为大家很多停车位转来转的这个角度很多嘛，第二个就是说呢，这真的是很大一个经验值，很多朋友觉得说啊。没错啦，跟德哥刚才讲的一样，90、100会抖，但是不安弄啊，抖一抖也还好，就这样去抖，抖个半年后，自己平衡又好了，对不对？其实呢，你觉得说抖没事，你想嘛，一般我们车都是开中线嘛，对，中间这个高速公路，好，刚好90、100的时候，该德哥讲就会抖嘛，一直抖，抖哪里？这个力量刚好吃在方向机上，哎呦，刚好呢，对，刚好你平行正中间的时候，这个地方磨得最厉害，所以可能抖个2年3年之后，方向机中间就开始有间隙，我方向盘有转左右，枪那也没叮当，中间间隙变很大，那换一只方向机都很多钱。对，所以我觉得这个抖动部分哦，大家可能都常讲说是光轮胎，但是一定要切记，轮胎之前一定要看底盘相关组件是否是好的，才不会全部赖在轮胎上。所以还是要真的要注意啦，方向机的问题哦，不是小问题，尤其你过年要出门，车子平常有在抖，万一你出去这次方向机给你闹脾气怎么办呢？其实呢，刚刚庞德哥你讲到，台湾的方向机换的很多，频率很高嘛，比欧美还要高了5到8倍。乃哥就跟停车有关嘛，很多人啊奇怪，人行道是给人走，你车子给我停下来干嘛？其实啊，我们在想哦，车子这样停斜斜的，到底对车有什么影响？可是啊，汽车其实没有我们想象的那么的脆弱，也不是那种纸糊用火烧的那种车。是啦。所以呢，基本上车子如果停斜的啊，基本上你停很久也没有什么问题，因为我们的马路其实。根本其实就没办法是完全水平的状况，所以它永远都可能是一高一低或前高后低这样子的状况，其实是一直在发生中，所以没有想象中那么大。但是呢，因为这样子停车，反而有其他几个东西是非常需要注意的，比如说你在停斜的时候很斜，但是你的油箱的油如果不够，所以你在发动的时候，你瞬间泵浦是吸不到油的。对不对？然后第二呢，其实你在这样停的那个过程中，如果有人开车门关车门，开车门关车门，只是一直停着，但是我车上拿东西，大家都知道这样停，我的那车门的铰链其实它的那个受力的点很小，就不过几颗螺丝而已嘛，对不对？然后我们把这个车门打开，你看，尤其这个休旅车停斜的时候，对，它上面这个车门。重还是尾门重？当然是尾门重，因为它玻璃又大，然后它面积又大。那如果你停斜的时候，你可以看到它上面2个支点，这边就会产生变形。你常常开关这边就会像刚刚庞德哥说的，所有的基件都容易产生松动的结果。所以在停车的时候，如果你停斜的，大部分会影响的大概是这2个地方。那刚刚既然讲到轮胎了，我们就顺便再提一下轮胎的那个重要性。那你说在行驶中轮胎到底会发生什么事情？我们常说啊，一个轮胎，尤其现在要过年了，大家可能要出远门出去玩。我们常说胎压太薄可能不会造成爆胎，胎压太低容易造成爆胎。原因在哪里？这里前2天就遇到了一个。这是你的车吗？当然不是，因为我非常注重我的轮胎的胎压。这个是我在路上看到一个人在换轮胎的时候，你刚刚要下来的，特别去跟他要的。为什么？我就说那先生，你那轮胎可不可以给我？他说不行啊，我现在在换啊。我说我不要备胎，我要的是你后面15公尺的那个胎皮。大家可以看到它是从哪里裂开来。就是从这个胎尖的地方，整个很整齐的切断。对耶。对，为什么呢？因为我们说这个轮胎的胎压不够，它会扁。对，我们的铝圈，这个轮圈呢会怎样磨到同一条线上？它一直皱褶在同一个地方的时候，它又从这边最脆弱的地方崩解。我们可以看到这边就可以看到非常惨的一个状况哦。你看，它这边旁边都是尼龙绳，全部都已经崩解掉了，对不对？尼龙绳崩解掉，这里也是尼龙绳，全部都是碎成这样子，全部都碎掉了。那为什么呢？就是因为它一直在这边
这跟这个钢圈摩擦，然后这一圈，你意思是说它太薄还是太少？太少了，所以它才会变扁，然后钢圈就磨，然后磨同一个地方，所以这个地方就容易造成了爆胎。哇，这只剩胎皮而已。对，所以这样子。那第二呢，我们在开车刚刚有讲到说，跟轮胎有关的异音还有哪些？除了它的平衡跑掉之外呢，可能还有一个地方就是这个。就是我们中间有一个轮轴，轮胎才能滚动。那这个轮轴呢，通常它是一个培林嘛，它会在里面旋转。那这个旋转的时候，其实它里面的钢珠啊，它还是一样有寿命的。像我们刚刚说停人行道，斜着停，会不会造成车的影响？不会。但是如果你撞击的话，绝对会。对，所以你不撞击的话是没事，但是你这个用久了，它就会什么？里面的这个钢珠都会坏掉啊，甚至对里面的油封都坏掉的时候会怎样？它就会发出声音，就是咯咯咯咯咯的声音。那这样感觉好像没有很重要哎，只是对你听起来只是有声音，然后感觉不到，然后等到它很重要声音变很大的时候，你就会发现方向盘也会跟着动。那时候你再不换的话，这个轮轴可能整个就报废掉了。对，那它就会很危险，因为它就有间隙产生，你轮胎也会震动。那你不要小看这个轮胎的震动，就是它速度一快的时候，它边甩的力量就会很大，因为就会像失去平衡一样。你看刚刚德哥有说，在它没有做这个平衡的时候，它在滚动的时候，轮胎可能就会造成什么？不平衡的状况，它就会开始觉得车子在抖，就是因为它没有平衡做好。所以这是蛮重要的。对，这几个地方都是需要时间跟检查。对嘛，毕竟他载着我们出去，轮胎真的要给他顾好了。那黄金大灾问，很多人说我车子平常是不抖啊，我在怠速的时候抖，或者我在加速的时候抖，那是出了什么状况呢？德哥？其实以譬如说打低档来讲了哈，我们先讲传统的自排车。因为自排车里面有一个扭力转换器，那其实你踩住刹车的时候，你打到低档，扭力转换器它会蠕动，因为它会运转。那你踩住刹车就是抑制它的前进，所以它本来就会产生很轻微的震动。那如果说让你觉得抖得很异常，就是抖到你人也会跟着抖的时候，通常就是这个引擎角破损。因为引擎角破损，它引擎会震动，它靠这个引擎角跟车体。吸收这个震动，那引擎角破损以后，像这个就已经破，你就会发现它这个，你整个抖就很大，然后它这个传递到车壳，然后你也跟着抖，你会觉得说，今天气温明明没那么冷，为什么也抖这么大力？对，是心寒吧？对，大概主要是这个原因了。所以这个也是要注意的哈。这个是当然你怠速的时候啊，或者是加速的时候，只说你车停下来的时候会抖，那方向盘会麻嘛？对吧？然后尤其有时候是打低档麻，打 N 档又不麻了。对，这个刚才德哥讲了，因为你这个扭力转换器里面在抵消这个力量，所以呢，你的其实车子的引擎呢在做一点点的提速，那个提速去抵消掉那个扭力转换器里面吃到力，你感觉转速好像是正常的，但是呢，因为这个引擎角它没有办法把那个引擎震动全部吸收传到车子里面来。但我觉得这个部分有些人还是会误解，就是说你明明是引擎自己在晃嘛，那引擎角换新也是没有用啊，那我们必须看说，如果说你打低档或者开冷气。它怠速它是没有动的，表示是正常。对，如果说一进入低档或冷气一开，等于多一个负载进来嘛，带咚掉200-300转了，你再赖引擎角那就没有意思了嘛，那就你引擎本身的状况有问题。对，要确定说，不管我进入什么负载，我转速都 OK 啊，对，但是车子却会麻，这就是很清楚说就是引擎角出问题，这样比较精准。还是有程度上你去感受的不同，才知道它是引擎角还是整个引擎有问题啦。但如果车速越开越快，然后它抖得越大，那通常就是传动轴。那有2种状况，一个就是我们之前节目有提到，它的万向接头其实已经很严重磨损。那这个是你在转弯的时候，你可以听到扣扣扣的声音。那另外一个就是传动轴接引擎的那个地方，它的螺丝可能断掉。那通常或是没锁好，那通常会发生这个状况，就是刚才乃哥提到，你可能停到人行道，但你上去的时候力道太快。但我指的是前驱车的或四驱车的状况，因为后驱不会有这个情形。那你这样动。突然猛烈撞击的状况下，久了，长时间下来久了，那它就会产生可能螺丝断裂的这个情形。所以是程度上不一样，要稍微做确认。好，德哥来了哈。刚好德哥刚才讲到传动轴，对，我们就来撩盖子嘞哈。我刚才前不是有提到吗？对。这个轮胎本身要平衡好应该就不会抖。但是我除了我刚才讲，就有人抱怨，平衡半天也是抖，除了可能底盘件有问题之外，但如果说底盘件也处理完了呢，我们知道有一些比较高级的车子，它敏感度很高的，它轮胎拆下来做平衡之后无效，因为你驱动轮啊，你的轮胎转
传动轴是跟着转的，驱动，那传动轴也是一个抖动的因素之一，所以就可能要更精准的话，就是轮胎装在轮轴上，对，然后在驱动的时候呢，用另外一种所谓动态平衡机去把这个传动轴的因素也做在里面，这样才就能够排除有一些精准度要求比较高的所谓的平衡。到底是哪里是传动轴的问题，还是刚刚我们提到各式各样问题，是一个一个排除？那刚才德哥也提到说，传动轴，你看要转向嘛，要转向，这地方一个万向接头。好，那常常呢，因为这个橡皮可能破掉之后，脏东西跑进去，直走还好，转弯啊，就有角度的时候，尤其一加速，嘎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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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这个传动轴坏掉了嘛。对，但是问题是呢，常常啊，橡皮破掉跟真的出声音可能有个半载，这个半年或1年的时间啊，这么久。但那个时候，如果你先知道的话，叫保养厂把这个橡皮给换了，这传动轴可以继续用，不要等到坏了之后，哇，一只进口车可能一只2万3万哦，国产车也1万多，2万3万哦，哎呦。那刚才德哥讲了一个很内行的哈，就是说，今天如果说是后轮传动车，我跟你讲，这个是前轮驱动车哦，驱前面，对，横的；后轮传动车的话，直的哦。然后引擎呢这样驱动，那你看中间有个吊架特别带来了哈，刚才德哥讲到，如果说你今天是吊架坏掉的话。你看，这那么长的一个棍子在那边甩，这还是一半哦，前面还一节哦。对。在甩快的时候一定会这样甩嘛。对。那这个吊架如果是断的，可能在重加速的时候甩得很厉害，就抖得厉害。抖。对，所以这个传动轴中间这个吊架也是一个消耗品。如果呢是在行进中，比如说70、80，退档一加速的时候，整台车在麻的话。大多数你用麻来形容，真的抖到已经人都麻了，很麻。所以你又一个人开的时候，你可以看，你右座如果没坐人的话，右座那个椅背一直在抖。对，就是说通常那个就比较倾向不是前轮胎的问题，而是传动轴本身或者是后轮。所以轮胎行老板跟我讲一个经验值啊，你今天如果方向盘抖的时候，如果是这样抖，这是一个粗浅的判断方式；如果是这样抖，通常是前轮。如果方向盘是整只这样抖的话。有伴随了，我看右边到座椅这样的话，通常可能是传动轴或者是后轮的平衡不好。呀，都只能看贵哈，两个都很贵，都很贵啦，都很贵啊，都很贵。最好是平常时我们在检查整理的时候，可能该换橡胶就换一换。对，很多就是先做预防，后面花的钱就会少一点。好，接下来我们问一下梅老了哈，有些人说奇怪，车子开得好好啊，冷气一开就开始抖，那可能是什么问题嘞？是的，大部分的车辆现在都会有自动提速的功能，它可能借由怠速马达，或者是比较新的车子，它可能直接利用它的电子节流阀就能够达到轻微负载的提速。可是这些东西它久了之后会因为进气脏掉。如果说它在一个临界值没有达到出现故障码的时候，它有可能只是因为肮脏，然后造成它的提速功能不太正常。这个时候你开冷气，负载上去了，它就会开始抖。那建议一般的使用者应该是要回工厂去反映这样的问题，然后让它做适度的检查，甚至于清洁。那也有引擎是，比如说它可能真空出了问题，那本身引擎其实不用开冷气压缩机，它就已经不太正常，只是因为怠速的时候没有负载，所以车主可能不太清楚那个问题所在。等到你负载一加上去，你甚至于连开灯它都可能会抖啊！开冷气抖已经心情够差，开个灯对，因为开灯的时候你的发电机会开始做负载比较高的现象，所以这个时候也可能会造成它抖动。所以这可能是车子这个原厂就可能有些状况，是不是？对，那这种通常都要回公司去检查比较好。这是我刚才前面讲，其实怠速，比如说你怠速是800转好，对，那是只说引擎完全没有其他外来的负载的时候，我就800转。好，但是呢，今天我们引擎不可能没有负载嘛，没负载这引擎干嘛呢？对不对？你起码第一个打第一档是要给它走嘛，对不对？难道是我们人要去负载吗？是啊，然后打第一档的时候，你一定踩着刹车，这是静止的。你第一档一进来有负载，你又不给它走，这个力量就吃在扭力转换器。所以说，如果说你的节气阀引擎没有自动做补正的话，一定马上被拉到700转，甚至650转。所以这个时候呢，像刚才这个梅兄这个手上这个节气阀，电脑会自动做这个补正。你打第一档，它讯号进来，你必须要补正哦，补个150转哦，所以一打第一档，还是800转。但其实那个时候车子的负载已经有变化了。然后这个时候，像梅兄刚才讲的发电机啊，本来没开大灯啊，对啊，我一大灯一开，糟糕。如果没有提速，又少50转了，怎么办？电脑告诉他，开大灯哦，又进来多补50转，又是800转。所以电脑是在不断的各种负载变化情况之下，
去做一个怠速的调整。所以我们常看有些司机大哥哦，现在已经是喷射时代了哈，可能有些还停留在卡布雷达时代哈，自己在那边树下，然后哆啦 A 把那边转怠速哦。我都很替他们担心了，在广播节目常常呼吁说，千万不要做这样的事情，反而可能会搞错哈。对，因为现在这个都是由电脑在做，不像以前古时候那个怠速是可以化油器啊，螺丝运对，还要念口诀，是不是？收俺一个棒沙嘞。对，因为这个节气阀，它你看旁边，像这个是电子，旁边都是有一些电子的东西嘛，它里面有一个叫做节气阀开度开关。你今天呢油门全放，要关到10点，电脑要知道说你关到10点了。哦。这个时候呢，怠速控制系统才会启动。对。那如果说你今天没有关到10点的话，我电脑不知道你在怠速啊。对啊，我不知道啊。对啊，我刚才讲的怠速控制系统全部不工作啊，在那边乱转到哇。电脑已经错了，他不知道你在怠速。对呀，所以在那边搞来搞去，所以千万不要自己乱调。哦，不要乱调，那刚刚口诀收回，好，不要假装没听到，假装没听到。休息一下，等一下回来看看你车子有没有出现奇怪的声音呢？皮带出现那种尖锐声，天哪，听得耳朵受不了。有时候太紧太松，可能都会有怪声音哦。马上回来。你的爱车有出现怪声音吗？出现怪声音，你要先判断从哪里传出来声音。比方说，刹车传出怪声音，方向盘啊，或者是正在开的时候会有怪声音，雨刷怪声音，我觉得这还相对比较简单。然后排气管这个啦，很多人说为什么我一启动引擎就有怪声音，就哔哔哔的，都是的。这个最常引擎发动的时候，尤其早上一发起来，叽，哎呦喂呀，整个停车场被气笑，对，心情都变差了。对，叽，然后你又没办法熄火，也不是办法发现积个1-2分钟，引擎热起来就好了那尤其是当然了，这个也不是什么难事啊，越老的车一定越容易发生嘛，对不对？好，那也不是说老旧的问题，而是说呢，一些比较老旧的车子呢，它的设计上还的确比较落伍一点。我今天特别带这个看起来很有复古味的有看起来是很陈旧，都生锈成这样，有够复古哈。对，其实那机声主要就来自于皮带啦。那以前早期的时候叫 V 型，你看这样侧面看，你看这轨道里面这是不是一个 V？ 对，我们这样看它是一个 V 嘛，好，一个 V 嘛。V 进去嘛，对不对？所以皮带呢也是 V 型的，就挂上去。V 型皮带，对，就这样挂上去。挂上去之后就会驱动，对不对？对。那驱动之后呢，当然又必须要有一定的紧度嘛。对。像这种挂 V 型皮带的车子呢，它这个紧度都是有个机械式的。这个喜欢 DIY 问奖朋友就很开心。那这个地方真的可以啊，拿一个10号扳手转，皮带越逼越近。可以左3圈，右3圈，上面再2圈。这个倒不是左3右3圈，这是什么？因为是顺时针转紧，逆时针转松，一定是紧的问题。对，一定是越转越紧嘛。紧到呢，一般师傅都会说啊，大概手压大概上下有1公分的距离，大概是紧度 OK 了。但是我们想，为什么要 V 型呢？为什么？因为会磨损嘛，对不对？磨损之后还是一直往内靠嘛。对。所以呢，你锁一次紧度之后，可能开个3个月、半年，糟糕，又出声音了。因为你磨损了嘛。你磨损了嘛，对不对？又变太松，怎么办？问奖大哥又来，又开始顺时针又转紧了。那这样显然是一个耗时费工的一个事情。对呀。所以现在比较新款的车子呢，通常已经没有叽叽叫的声音了啦。是哦。但是一样一发动。嘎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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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也是心情很不漂亮。一样是皮带，怎么不是叽叽叫变嘎啦嘎啦呢？嘎啦。因为你看现在科技在进步，哇，皮带盘该是 V 型嘛，对，现在不是 V 了嘛，变这种扁平然后多轨式的，多轨型的压上去。好，那引擎我们这样看很简单嘛，这如果磨损的话会不会陷进去？不会嘛，它是平的嘛。对，问题就解决了。所以它就不会有说呢，越磨损就越凹进然后松弛的问题。那旁边呢，它这种皮带一定是用这种比较先进的皮带盘。好，这种皮带张力器了不是皮带盘。这个张力器呢压在上面。对。然后呢，依照你磨耗或皮带久了还是有点松弛嘛它自动调整那个张力。哎呦，自动调整。聪明哦。对，所以那问奖大哥不开心了，不能 DIY 了，没事做了，没事做了。对，但是呢，这个部分还是有个问题啦。为什么现在皮带声音不是叽叽叽变嘎啦嘎啦呢？对呀，因为这一个叫张力器皮带舵轮因为你看长时间压在那里然后呢，以前是半年就给我调一次，现在没有，搞不好3年5年都不会出声音，都不坏，所以这个东西会耗损。就这变成轴承，跟刚才奶哥提到一样是轴承的东西。轴承坏掉之后，里面钢珠就变成嘎啦嘎啦嘎啦的。是这样的。对，所以这是皮带的部分了。那刚才有提到刹车嘛，其实刹车我今天特别带给西来其实这个刹车呢，一般最常出现的是，比如说停红灯啊，或加油站啊，要加油的时候，一刹车，车快停止的时候，叽，加油站的那个打工的小弟头很痛，对不对？那个瞪你，对，头很痛。那一般这个会想就是说，是不是刹车皮要换啊？结果也是一样，抱怨又来了啊！我换了5组了，还是有出声音呢？怎么会这样呢？对啊，从日系品牌到国产品牌、德系品牌都一样呢。因为常常问题并不是出在刹车皮的问题，而是呢，你可能本身
这个倒角呢不是合格的。我今天特别带这个游标卡尺来哈。其实这个碟盘有一定的厚度的标准了哈。但是呢，有时候呢，有些没有经验的那种技师丈量我替你量看。煞有其事读数来，看起来没办法。游标卡尺莹婷不知道会不会看哈？我们翻过来给观众看好了哈。20吧？哎，是不是啊，观众朋友？这个是只在20，所以是代表20吗？这应该是高中物理有教的游标卡尺哈。国小数学，不好意思。20，安内刚丢，还是我老花看不到，当做你讲就对好了哈。Anyway， 20公分。好，这量出来读数是对还是错？当然是错的嘛。因为你看我这样夹在哪里？我夹在外面这个凸起来的部分，而不是量在内沟的部分。陷阱题哦，怎么可以这样子？所以就是有些技师就是搞不清楚了，就是说这个其实这个碟盘可能已经过度磨损了，对，沟太深了，但是没有去换这个碟盘的话，你换几片啊，这个刹车皮都是没有用的。还有原来是这样。对，那还有第二个，碟盘出问题。还有第二个呢。你看这个刹车卡钳呢，除非说你是高档的那种什么双向式活塞那种，可能没这个问题。贵松松哎。但是一般这一种，你不要说啊，这都很便宜的车，没有呢。这条是 B&W M Power 呢。有 M Power。也是高级车。年纪大一点的 M Power。只是一般的车子还是用这种所谓单活塞的。你看它在夹的时候呢，其实活塞是会动的。对。整个会左右动的。那中间有个橡皮，你看有9塞呢。有橡皮嘛哈？有看到。有防震垫嘛，对不对？有防震垫就会磨损，橡皮就会硬化。所以呢，当你发生这种怎么搞都搞不定的时候，不要想那么多，卡钳买一组新的，不要再浪费钱那边又搞刹车皮，又换碟盘，跟老板吵架。其实是卡钳它这个滑轨里面的那一个橡皮其实也硬化了。所以我现在讲都是很多在这个消费者修理的时候，可能方向误导之后呢，花了很多冤枉钱。对，度假公这几周是多少哈？这皮带爱多少？皮带还好啦，因为皮带可以自己转嘛。对。但这个皮带本身不贵，大概800块、500块就有了。小 case 啊。对，但是科技是要花钱的嘛，你这个比较好嘛，对不对？高科技高代价对呀，那刚才讲这个自动张力器啊，其实你看这样一个弹性，它里面还有灌油，有避震呢。这一支呢2、3千块，那也还可以接受，也还可以接受那工钱要收5000啊？什么东西啊？没有了，开玩笑，就是说其实越先进的东西，它其实部件反而相对多。要我跟你讲，每半年转一次，那根本一辈子不会坏，只是你常要转。但是呢，当你进入这种免保养系统的时候呢，轴承要钱。这个张力弹簧要钱，每一部分都是钱，最好能够事先去做处理比较好。那卡钳相对之下就比较便宜了。卡钳国产车大概在制品2、3千块吧。那可以了。对，进口车的话大概就破万元了。但是它通常都是在车子用的年纪比较大，8年、10年之后出现这种叽的声音。我重点是说，很多人花冤枉钱，对，在那边换碟盘，不如就换这个换刹车皮，其实就是卡钳本身已经老化了。追本溯源就是卡钳的问题啊，所以要搞清楚你车子是哪里出状况啊。梅老再问一下，那车子其实发出叽叽叫声音，何尝只是这些问题？其实还有可能很多因素嘛，像是哪些因素呢？一般来讲我们在看，这是一个全新的刹车碟盘啊，它的表面是非常平的，完全没有。这是全新的对，这个没有任何摩擦。对 ，brand new 很滑。通常如果说在新车的时候，当然没有我们所谓的异音问题，因为它出厂的时候一定是新的来令片加上新的碟盘，所以它上去之后是完全的光滑，那就是靠你施压之后。那我要不下波先好，对，好很滑。但是你可以仔细看岁月催人老啊。一般来说，碟盘跟来令片结合的时候，它在这个旁边都会有一点点没有办法完全咬合的地方，没有办法完全它这边会有一个小细缝，对，里面也会有，外侧也会有，对。那随着时间使用，当你一直在驾驶这部车的时候，来令片本身它会磨损，碟盘相对也会磨损，这边这一片就是已经有磨损过的，有岁月的痕迹了。嗨，我们来看一下挂高。你看，来对看嘛，真的所以你看它这个来令片已经从这么厚变成这么薄了，也快磨到这个磨耗线了。那这个时候你磨在上面的时候，事实上它两侧是会有凹槽的。那一般来讲，外面我们在做维修的时候，很有可能客人他只是因为这个灯亮了，因为线已经磨断了，对，所以仪表板告诉你说，我们应该要换来令片了。可是事实上你等到进了工厂以后，如果说维修人员他并没有适当的给你提出建议，一般来讲他直接拿新的来令片直接去套在旧的碟盘上，就会产生一个问题。什么问题？它这两侧的边呢，会因为没有这么平整，而使得这个来令片的内外侧会跟
碟盘的内外侧会磨在一起，这个时候就是它的一个异音会产生的地方。哦，所以这也要注意，对不对？所以你看，如果你的师傅跟你说建议你换来鳞片，你也顺便问他说，我碟盘还好吗？是不是？对，应该是要问。而且一般来说的话，这一个新的碟盘大概是配2套来鳞片，等于说你用到第3套来鳞片的时候，应该是要连碟盘一起换。哦。那有的时候可能会因为预算的问题，或者是说你希望先把来鳞片换掉，然后再来换碟盘的时候，通常在外面会有2种做法啦。一种就是我们先把这个来鳞片做倒角，把它能够跟碟盘相靠到，然后会产生异音的地方，磨掉，先把它磨成像它原厂已经把这个地方都修边了，那我们就在这2侧做修边，这是一种。那另外一种就是直接把碟盘拿去车平。可以把它这个凸起来的地方去车平，那也不需要说去特别去想说，我到底要量说这个碟盘到底是要多厚可以车，多厚不能车。一般来讲哦，仔细看这里，它这个新的碟盘上面它都会有一个磨耗线。哦，有哎，哈，这个吗？好，来，我让大家看一下，是这个吗？哦，就是在这个碟盘的2侧，它事实上它会先车掉一段。然后告诉你说，如果你的碟盘已经往内缩到这个地方平了，就是这个磨耗线我都平了，对，那就直接换新的。哦，你就不要再想要省了，因为你如果说这个时候再拿去送去磨的话，有可能因为它太薄，你反而会产生危险。哦，这个跟我刚才讲是有点类似的哈，就是说，你现在如果说你看整个侧面的话，你说还很远呐，对啊，不对哦，就跟我刚才讲那个油标卡尺1/10是一样，你只看到外缘，你要看内缘，如果等。水平画出来是不是到达这个位置？因为它已经被它磨凹了啦，你以为外面都没事儿，其实里面已经这么平了哎。所以通常是去那个看拔店做那个整平的时候，它切削整个切出来之后，没有到达这一点才是精准的。哦，这常常这要是个误区。不要自己用肉眼以为自己就是什么超级技师。那一般来说的话，如果是在正常的量产车上面，通常这个复合纤维的都不会有声音的。可是有的时候，因为车主可能到外面汽车百货或者什么地方，他去换来鳞片的时候，可能要先跟店家先沟通清楚，这个来鳞片上去会不会有异音？因为有的来鳞片它本身可能因为金属材质成分比较高，对，它是一踩就是一定会有声音的。哦，所以你要先跟他讲清楚，我不要有任何声音。如果说你已经沟通过了，我现在要的就是我跟原厂一样是没有声音的，那装上去。排除掉这些吃钩问题的时候，还会有声音，那你就麻烦店家一直换到没有声音为止。哦，可以这样子哦，应该是要这样子。哦，这一招还蛮重要的哈，所以你都花钱了，对不对？不要再换回去之后又有声音。还有一个问题啊，黄金大哉问德哥，有人说哦，奇怪，我就是在停车，然后方向盘到底，来，德哥来，方向盘到底的时候，突然间滴的声音出来，哎，那是出了什么状况啊？我要检查哪里呢？其实啊，我们方向机有一个泵浦。就是这个，对，就是这个啊。它医生写爱加油哎，所以我们会有方向机油。那通常大家会去检查刹车油、检查机油，会忘记方向机油。哦，对，那而且方向机还有个皮带，就是这个皮带。那有皮带，像刚刚庞德哥提到的，有皮带其实它就有时候台湾潮湿，它就容易会产生滴滴的声音。但是泵浦如果没有油，它没办法做动，它的声音不是滴滴，它是乖乖。哦，对，你这样转的时候，因为它要做动。可不可以再模仿像一点？到底是什么声音？因为跟他说我乖这样。所以那个还蛮难形容，因为它是橡皮有点像橡皮摩擦那种声音。哦，反正不是滴滴声，你就要注意，可能就是在方向机油的地方。那如果说你还是没办法赶快给它补充油的话，通常我们在户外去玩，你真的买不到，你可以去像有的中油加油站，它有在卖变速箱油，你赶快买来补充，否则你一直转，它这个泵浦因为湿油它会故障，它故障以后有时候我们在开山路，它突然没有辅助作用，哎呦，变就安呢，尤其女生开会突然那你就可能只是往前冲，那反而危险，对。但是现在有个好处，就是现在很多国产车，包括像纳智捷，它都已经用电子马达，所以你就比较不用担心这个。哦，至少也不会滴滴，也不会乖乖。不会滴滴乖乖。对，就还蛮好。但是坏掉了，它会警示就对了。对，坏掉会警示，而且它也会调整力道，一样有那个辅助功能。哦，对。好，那如果我们有滴滴乖乖的声音的时候，乖乖的时候，我们就去给它换这组，也不会花太多钱就对了。哦，这个不便宜，不便宜。这个泵浦对，这拢爱贵版。贵了版哦，但是一定要换啊，不然人家开山路就危险。因为攸关嘛，对啊。对，好，那大家注意一下，出现这种奇怪的声音，真的要赶快处理。再休息一下，大家看看排气管出现放炮的声音，嘣嘣嘣，那是什么声音呢？马上回来。
黄金大在问有观众朋友说排气管出现怪声音，那怪声音有一些还不一样对不对？德哥，我要怎么判断排气管出了什么样不同程度的问题嘞？一般来讲，排气管会有其他声音，通常你要先问说你买的是超跑还是性能车。如果超跑性能车，他们会刻意在针对它的点火或它的尾管的消音筒进行调教，所以你吹起来会就会有那种很像在断油那种，让你觉得很张狂的那种声音。那你如果你只是一台可能就是一般代步车，然后你如果开这样砰一声，哎呦，你要开机，对，那个花钱，对，那通常就是因为引擎已经有积碳，然后你的这个点火跟供油不顺，然后引起的。那因为你点火跟供油不顺，它会有一些油流到排气管，就还没完全燃烧。对。然后因为你开久了高温，它有的会自燃，所以会产生这样嘣的一声。对。所以不同的那嘣的一声，那个我就要赶快去检查，还是已经确定坏了，还是？没有，就是你可能你要确认一下，说你的车是不是声音会不会很频繁，因为有可能你刚才乱超车被人家开枪。我来给你。好，再注意一下声音来自何方。OK， 好。那另外就是还有就是有的人会觉得说，为什么我车子开引擎声会越来越大？就是它无关排气管声浪，就引擎声你可能听，原本新车很顺，可是为什么会开撸来撸短香？但是你又确定你刚去保养厂保养过，机油什么那些润滑度是没问题的。那通常有一个大家会忽略的，叫做我们这个气门它这个凸轮轴控制气门，它还有一个东西叫做这个液压停杆。对，那也有叫做气门的调节器。对，那英文叫台语一般有的修车师傅叫六打。那我有刚才问一下老梅说，六打可能就是日文。那其实它是 Lush Adjuster， 就是气门调节器。那像以前我们在学修车包括庞德哥以前在学修车，那时候去。这个修车都是用速力303，然后他用后拨龟去调它的气门间隙，大概0.1或3 mm 这样在拉。那也有这些六打呢，就是气门调节器，它是自动控制，你不用去调节它。可是因为自动控制，它还是用油压，久了它会磨损。那磨损以后间隙越来越大，你的气门在哒哒哒哒静压爆发的时候，你会发现声音越来越大。但是通常啦，这样大概都要花到大概10万公里以后。所以还是要新车比较不会有发生这个状况。俗称的焦啊虾，鸟儿声这样子，闹弦。因为以前的车有像因为这个可以这样判断不是啾啾啾，就是你一开来的时候，如果你开引擎盖打开来，在上半部。就比较尖锐的声音那为什么叫焦啊虾？不是说它这声音像鸟叫，而是说这个声音是像刚才那个德哥说那个所谓六打它是在这所谓的摇臂室盖里面。那个摇臂一般行话就叫焦啊鸟儿，它是一个停感嘛，一个鸟在啄东西。对，所以焦啊虾也类似讲说六打虾等于这个意思，就是那个鸟儿出声音。六打五虾。对，六打五虾啦。但是其实如果这个的话不用太担心，反正六打就换嘛。对不对？但是如果说是掉有声音，但是呢，好像不是上半部呢，好像你趴下去听，下半部声音比较大，那完蛋。是哦，引擎要跟你说再见了。这通常就是像我们的波斯片，对，下半部在敲击，它那个间隙已经不对，油膜没有办法建立，那时候叭，下半部的话问题很大，上半部的话焦啊虾问题比较小。所以你看叽焦啊虾这些都还是小问题啦这跳脱这两种声音的都比较复杂。有虾你今天要注意我基本上是烧虾，我要紧。我以前没脑塞但有些人说我车速其实我稍微快一点，我噪音就会变比较大，那个跟车速的这个快慢还有点影响的，那是什么问题啊？是一般来讲我们应该要先静态先做一个判断，因为车速快的时候，相当于我们引擎转速也拉高了。那陈博刚才两位有提到说，可能是不是引擎本身它的某些东西已经磨损了？这个时候我们可以在静态的怠速状态之下，也许你尝试去买某些，比如说引擎润滑的油精，甚至于说你在换机油的时候，故意换比较浓度高一点的机油。尝试看看是不是说，在你车子停下来的时候，你去拉引擎转速，如果因为你换了一个不同的润滑油，声音就会变的话，那通常来讲那是引擎本体里面的结构问题，可能零件少了，磨损了，或者是说你的润滑度是不足的。那如果说车子已经在行驶状态中，声音会有越来越大的现象，有几个问题你可能要去注意。第一个，你是不是有去修过前挡风玻璃？有的时候因为我们石头打到车子，因为高速公路石头很多，
玻璃破掉了，那你更换玻璃的时候，如果它的胶条没有更换，或者是在粘合的过程当中，它上胶的不够，这个时候有可能会因为你高速行驶，风切声会比预期的还要大。哦，反而是风切声，它是变很大声，你以为是车子的异音啊？是，然后另外还有就是说，比如说像我们如何去判断它是不是跟你行驶中会有影响的？通常来讲啊，就是如果说是行驶中能够造成的声音，一般来说它会随着你的车速会有频率上的调整。你车速快，它可能声音会越来越尖锐。那这个时候建议车主，如果说你不是开回去原厂去维修的话，可以找个朋友坐你的后座，或者坐在你的旁边，因为我们车厢本身是一个密封的环境，对，你很有可能你自己听到的声音，跟你想象中实际发生的是不一样的位置。哦，是哦，因为它车厢内的声音是会反射的，所以你找一个朋友坐在你的旁边或坐在你的后面，去听那个声音是不是，比如说，我听到的声音是在左后方，也许坐在左后方的那个朋友他会跟你讲不是，是在右前。哦，就是反复确认那声音来自何方。对，你先去确定说我的声音从哪里来，因为有的时候我们把车送进去工厂之后，对。常常是鸡同鸭讲，客人跟我讲说，这个车子我就是听到什么样的声音，对，我们都要把很多的状况排除，比如说你是冷车听到的，热车听到的，你是加速的时候听到的，减速的时候听到的，还是在巡航之中听到的，透过这些条件的筛选，才比较容易能够排除那些问题。哦，所以真的还是要反复确认啊！不然我们刚刚讲这么多，你耳朵根本都听错地方了，那可能最后判断起来也是不一样的事情啊！哦，出远门前真的要好好检查一下。那休息一下，等下回来看内装出怪声音。内装那是什么问题呢？马上回来。内装也会出现异音啊？内装的异音是什么样啊？哪个？其实刚刚我们说的都是车外的异音，车外异音大部分都会危及到这个所谓行车的安全。你要更换的是零件跟机件，但是车内呢，它的异音大部分都是因为年久，或者是它组装品质不良，或者是有些东西你经过碰撞在整修之后没有调整好，有些也是因为橡胶的老化。这些，但是内装来说就没有那么大的安全，就是有的人就选择什么与异音共存另外一个人就是说找所谓的这个店家来处理，但是你说在台湾要找到专门处理异音的店家基本上是没有。为什么？因为他要找，就像刚刚这个梅老板说的，你要找到一个真正的异音，就你听起来跟我听起来的不一样，然后你要找到地方之后，它调整之后呢，又不一定会让你满意。我举几个比较重要的例子，可能大家都没想到。我们那个车门其实常会有异音，是在你时间久了之后，刚好这边有2个这个，这叫六角锁，就是我们有没有车门关起来扣住的那个锁？其实它在这个地方可以看到，它这个是个铁。所以它会撞击，会有声音。对，然后它在勾住那个铁环的时候，它震动，经过不平的时候，其实它会有声音。为什么呢？因为新的应该是这样，它有塑胶。我看不出差别一个是铁，一个是塑胶啦。就是这塑胶已经掉了嘛，所以它这就有缝隙，然后它就有声音，这个声音。这个金属的声音，这个呢就比较没有。可能会掉屑。对，没有，因为这个也是老旧的，其实这也该换了。有些高级车甚至于那个车体上的那个都会包一层这个所谓的橡胶，减少这个所谓的震动。那还有呢，刚刚我们在提到说其他像天棚啊这些地方，其实它里面尤其我们的车门有时候你拆装过，它里面有一些扣子你没有办法扣回去，对，那你就要换新的去扣。那你去扣的时候，有些师傅有时候想说我找不到一样的，我可能8个嘛，8个就是固定在上面，我可能找4个，它就不会掉下来。扣上去之后，对，没掉下来，就去找扣子的时候忘记了，所以忘记把剩下4个补上去。这时候呢，它的间隙就容易出现，然后它的声音也会比较大一点。那现在市面上有一些像隔音的胶条，这有没有用？很有用哦。对，你可以在这些什么后车厢啊、门窗上啊，都来门板上，都来做一些这种胶条上去贴啊。其实这个胶条有分几种，就是说。现在大部分就是说，希望你去换一台车换下来也不少钱，对。但是你如果要 DIY， 你去买那个隔音胶条，
贴上去的时候，效果很好。那效果很好，就是说，哇，那我如果多贴2层，是不是效果更好？这德哥应该非常有经验。贴很多层会怎么样？门关没起来，车门关不起来，因为它太厚了。德哥这么玩过啊？对，所以它有很多的这样子。尽量还是以他们建议的原厂的为主啊，你大不了这条比较没用，之后再换1条就好了，不要一次贴2条哈，给搞，对不对？庞德哥还有一个很烦的，这个可能不会影响到行车安全，但是会影响到行车情绪。雨刷给关哦，受不了了。情绪不好，安全性一定也受威胁。也是会啦，对不对？心情会影响到。对，尤其据这个气象单位指出，未来这半个月、1个月内应该都下雨天的这个雨季哦，很糟糕哈。其实雨刷这会出现声音哦，是这样，我们可以想一下，你今天买新的雨刷的时候会发现，哎呦，摸起来上面粉粉，哦，这是旧的吗？这不是旧，上面有一层那一种类似润滑的石墨粉啦。所以你想这种东西，下雨之后在那边磨来磨去，石墨很快就磨掉了。对啊。所以我刚才跟这个德哥还在想说，雨刷哦，不用买很贵的，常换才是关键。哦，常换雨刷。对，因为你看哈，我们现在可以拍近一点哈。雨刷照理说是站直的嘛，对啊，然后往那边刷的时候呢，往这边倒，一停应该要站。